这是什么声音？有个宝贝。先尝一下这个鸡爪，要是有点盐的话就更香了。烤个大螃蟹，明天争取搞个大的。40几天了，还不进决赛啊？行吧，我们是上来通知你的。干嘛？真进决赛了？我开个玩笑，真进决赛了？可以上山打野了。去你的！火埋好了，就埋成这个样子了。竹筒准备好了，这样背着的。上山打野，给你们看看我今天要打什么。太阳出来爬山坡，爬到了山顶，我想唱歌。在这儿休息会儿。唉，躺下。啊，舒服呀。睡得差不多，休息了一下，继续上山。跑了半天，能跑点螃蟹的，跑不动啊，跑不动。下面是滑坡。新梦看似脆皮，早就血条见底了。实际他异常坚挺，打算再熬走2个人进决赛。算了，捡点酸枣回家熬酸枣汤。费那脑鼻子劲挖拉了半天，还不如早点来捡这个玩意儿。停这2天消耗体力，明天好几天消耗体力太大了。袜子也掉了，这个袜子也破了。秦梦今天打野有打到什么吗？什么都没打到，这2天很累，不吃了，困，想睡觉。今天就这样过了。所以这个我不太爱吃，我更爱吃这个。我在荒野真的是实现了无从菌自由，在家里面从来没有说掏这么多去买，不舍得，我觉得太贵了，牛肉都可以买2-3斤。炖了，我觉得后面都开始有油味了，那个从菌的油都被我炖出来了。要是有一只老母鸡，哇，绝了！你觉得庇护所盖大一点好，还是盖小一点好？小一点更暖和一些。如果到决赛，我会搭小一点，刚好能睡，能煮吃的就行了。哎呀，起床了，天这么亮了。今天一起来就值得庆幸，因为我已经成功的超越了自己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又是新的开始，加油！早上起来先给我的菜地浇水，之前呢在路边发现一些小蘑菇没有采，现在去看看长大了没有。这几天天气比较干燥，蘑菇都没长啊，就捡了这么一点，拖根柴回去。今天出来没啥收获，摘几颗果子回去吃。今天呢出去逛了逛，顺便摘了点野果。总的来说也还算是没有空军啊。这就是今天一整天的收获。早上就捡了这几朵蘑菇，加工做成豆腐。晚饭好了啊，是野菜，还有炒的小米，炒熟的小米。这小米的话就这样炒着吃。先来一口小米。这资源要充分利用啊！骨头在石头上给它烤烤，嘎嘣脆。
午餐吃过了啊，一个热气腾腾的鸡汤蘑菇。开饭喽！先尝一下这个鸡爪，再看看这蘑菇，又滑又嫩，香。来口汤，久违的感觉啊！简简单单又得一餐啊！大家好，我是71号选手户外小虎，来自湖南郴州。然后这2天实在太冷了，就不出去打野了，然后做一个被子用来保暖。小虎应该是这个赛场上目前唯一一个给自己做被子的选手，所以哪怕火源离床很远，也不会太冷。准备把被子加厚一点，太冷了这2天，然后用火把它烤干。巷子，准备做一个巷子豆腐，对，以后就天天做这个当主食的。你觉得明天那一窝会不会有蜜？我觉得无尽到底。有没有信心？肯定有，100%信心。走了，晚上加餐，辣条炖蘑菇。我操，轮到我啦！出来散步也搞一小条。加餐去，散步。哎呀，噔噔噔噔。那天说了，搞到蛋白质，我要从路口跳到路头，光给它10圈大的。今天这个太小了，走一圈。人家天天让我羡慕啊，我也走一圈。哎呦，晚上蘑菇加餐了。小竹签烤我的蛋白质啊，想想这味道就流口水啊。烤干了一下，炖出来的那汤才白，已经想到那个香味了。烤起！好，就先放在这里烤吧，让它慢慢烤，烤干了它才香。这样放下去啊，整的汤放下去，它汤应该会白，但是我看这锅白不了了，它因为放着蘑菇，这些就留起来吧。炖好了，今天下午加餐，好久没吃蛋白质了，嘎嘣脆，这味道。果然放了蛋白质，味道就是不一样啊！搞口汤，蘑菇啊，追猎啊，可以，非常满足。熄了吗？火？对呀。这个刀具好长啊，太少了。哎，休息一下，又挖了13、14颗山药，还有5、6颗在那里都没力气挖回来。来了，有戏哦！杠杠的。也挺大的，我们就吃点差的算了，是吧？对，你看这种好的，都是大螃蟹。再制作一个洗山药的刷子，是吧？好快的，洗了5年2月。然后这个山泉是暖的，你看我垫了一个石头在这里啊，把这个溜槽重新放进去，这水量就很大了。我喝水都要喝这个石缝里面流出来的，河里面的我都不喝的。没啥事做了，这时候吃点水果吧。一走，三，就是这么简单。统统解决。3，这个木头是茶木，它非常结实，我要拿它来做劈柴工具，削成一个幅度，这种样子就可以了。用柴头把这个皮就这样敲，你看，
就这么几下。今天晚上又是暖暖的一个晚上。哇，你看，螃蟹山药，满满一大锅，吃不完。早上好，兄弟们，今天45天了。哎，这个肉放着放着可能会坏，先给它全部吃了吧，一次一锅炖了。能不能进决赛圈都不管了，先吃就完了，不然坏了可惜啊，到时候肉没吃上，人先下去了。开搞！肉都有股臭味了，才1天时间啊，兄弟们。阿梦开饭了，哎呦，一锅满满炖了一个肉，满满一个野菜炖肉。今天哎呀豪横一回。啊，你看，哎呀，手抖的，看嘎嘎的香，全是肥而不腻。大块的吃，感觉舒服，一坨一坨的，太难搞了。这个巷子豆腐，冲了1天的队，像打粑粑一样，粑粑打。一天就是这剥，指甲壳都剥没了。前几天不是剪了好多橡子吗？我们准备把它做成豆腐。剥完之后把它捣碎，然后就放在水里面给它泡起来，把里面那个单宁给它去掉一点哈之后，把淀粉给它过滤出来，就可以直接搅豆腐了，放锅里面直接搅。所以再慢也要做，吃起来是滑滑嫩嫩的那种。多过滤一下，多泡一下的话都没什么苦味。如果心急吃的话，可能会有一点点苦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来自贵州县城108号明年3届的狗熊。今天去打野，捡了几个嘴泥，搞了几个酸枣，边捡边吃，回来没剩几个了。哎，又是挺老的一天啊，兄弟们。还好家里面存货多，不影响。跟嘴泥一起炖，剥点嘴泥出来。鸡腿炖那个鳄鱼肉。节目组又不发炎的话，吃着真的香。但不过我这汤是甜的。看兄弟们，嘴里哦，甜甜的，鸡肉都微甜了。昨天被蜜蜂蛰了，自己眼睛还没小，有点肿了。希望今天能有好的收获吧。从这里挖到那里，收获这么大一只。今天又是文磨呱呱的一天，采点菌子就回家了。来，你听一下，这是什么声音？拆绣纹。哎呦，到家了，上货了。今天搞了一点点，有2只呱呱，这全部是菌子。这2只和这2只，你看哪大？实力选手寒冰掏蜂蜜，差点到心破碎。现在看来已经又稳固了不少。皮太嫩了，这个的话必须要用火去磨。山上找了一棵行走的山药，就这么大颗，放点桂皮叶一起煮。开始煮肉，吃那个脊椎，还行，有点甜味。昨天去山上放陷阱，基本上动都不带动的。现在蚊子再小也是我，继续弄呗，都很小的。这些都是以前看不上的玩意。基本上一只老鼠的话，它经常走的那个位置的话，它就是很光滑。如果很久没有爬动的那种，像那种长青苔啦，明天也没什么计划。就去捡酸枣，最主要的任务。答应女儿给她做一个蛋糕的荒野蛋糕。现在今天到处看了一下，准备给她做一个水果蛋糕吧。看了一下，现在就剩下猕猴桃、酸枣这些东西都还没着落的。说实话，真的不安逸，这种感觉非常讨厌的。这几个月嘛，到春节嘛。都是一家人生日时间，像明天我女儿的生日，冬月
老婆的生日，8月儿子的生日，哎，反正这3个月每个月一个生日的，结果搞得我估计一个都不在。说实话，真的很讨厌这种感觉，非常非常的讨厌。我的感觉，明天能不能绷得住？如果一个绷不住呢，也许我就走了。那会无限放大的，特别是晚上，真的是会无限放大，大到你一瞬间的时候你就退了走了。老林算是当前男选手里面打野能力最弱的一个了，但是硬生生凭着掉进50斤脂肪和泡脚撑到了现在。今天吃了很多，现在人还没觉得饿，到时候稍微吃一点吧。今天得烧水泡脚了，啊，然后再煮点养生汤。如果不是为了煮养生汤，老林可以省下很多体力去找柴火。但是对于泡脚执念强大的老林来说，在这个荒野赛场上，没有什么比泡脚更重要了。玉皇大帝老林是少有懂得爱自己的男人，对他来说饭可以不吃，但脚必须要泡。暖身汤，用来喝、洗脸、洗头、泡脚。今天累了，泡个脚就解乏了，然后而且到时候那脚暖和，全身都暖和。中国最美侗寨皇都，体验侗族风情，探秘千年建筑，感受歌舞之乡魅力。